好，这节课呢，咱们来对与显示和温度相关的 GPIO 以及它们对应的模块的一些寄存器要进行一些相应的配置啊。来，我们先打开 GPIO 点 config 这一个函数啊，在这里呢，我们需要添加哪些东西啊？来，我们一个一个来啊，我们打开咱们上次的那个代码啊 ，GPIO 看好了啊，这里是要操作这些东西的啊。COM0到 COM7 线设置为推挽输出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么一步一步来啊。那这块呢，咱们把这个先给它回车一下，我们就从这开始添加吧。我们把这个代码，我们就用这个代码吧。这次咱们把这个屏蔽的这个给它开放，打开。这块呢，我们改一下，这块呢，我们改成啥呢？改成LED 对应的一个一来，先从 COM0到 COM7 是吧 ？COM0到 COM7。COM0到COM7 口设置为啥？设置为推挽输出。推挽输出啊 ，COM0到 COM7 接的啥口？接的是 P2 口。COM0到 COM7，这是因为我们这已经设置好了嘛，推挽输出，所以呢，这个我们要改成 P2。哪个口？你可以这么写，把后面的346也写完。那它还有其他的方法，我们点右键啊，来点右键，我们找到这里。你看，你可以单独写一个口，也可以写低4位，看到这是低4位，高4位，全部。咱们这次用的是全部，所以呢，咱们就来个 all 啊 ，Ctrl 加 C， 我们再回到，哎，在哪个在哪里来着？这里啊，所以这块呢，我们直接改成一个 all 啊，一句话解决问题啊，改成啥？推挽输出，推挽是哪个？4个嘛，普通上拉，高阻，极电机开路啊，叫漏机开路，和 PP 模式推挽输出，这么就 Ctrl 加 C 一下，这进来。好，你看这是 P2 口，这个完事了，对吧 ？COM0到 COM7 的设置完了 ，COM0到 COM7 完了之后呢，SEG 0到7、8到11、12到15，这要分3次来设置，因为它在3个口上 P0、P4 和 P3，所以你没办法用3行代码，像这3行代码，因为这3行代码它只是针对 P2 一组口进行操作。你要3行代码，你另外2个口，那你就另外得写这3行代码啊。所以呢，一个一个来啊。P4.0 到 P4.7 是 SEG 0到 SEG 7的，所以呢 ，OK， 我们这块整个给它复制一下啊，复制一下这儿。这是 LED 0对应的 SEG 0到 SEG 7。口设置为啥？推挽输出是吧？这是几 ？P4 口4.0到4.7，所以这个我们改成 P4。就没错了啊。好，这个完事我们把这个 Ctrl 加 C 一下，回车，粘贴，不够是吧？还得需要来一个，再来一个回车。SEG 0到 SEG 7，那这是8到11，那么在这写 SEG 8到11，8到11是几 ？P0 口的低4位，对不对？低4位，OK， 那应该是 P0 口的低4位，低4位刚才看了是啥？低4位 low， 所以改成 LOW， 这儿。LW 啊，然后8到11完了，12到15是 P3 口的高4位，是吧？12到15，所以这块呢我们还需要有个12到15，应该是 P3 口的高4位，这改成 P3 口的高4位 ，High HIGH， 你就得一个一来了啊。好，数码管呢是不是全部完成了啊？还没全完呢，这还有看到了吗？
还有这几个计算器，它要把这几个线设置为强电流驱动，强电流驱动看吗？啊，强电流驱动，那 OK，那咱们把这几行给它加进来，直接 Ctrl 加 C， 它还有强电流。我试过不强电流，它也能正常工作，电流不够强，它也还可以啊，也能亮啊。啊，咱把这个再给它添加进来啊。啊，数码管呢 ，L 口初始化全部完成。啊，那我们跟这儿显示温度采集的是啥？温度采集还有一个 L 口是温度 L 口，我们之前已经配置过了啊，所以就有了啊，普通上来就 OK。所以 L 口这块 L 口也没问题了，保存一下。然后呢，还缺一个东西啊，数码管因为它内部 LED 呢，它是需要有啥的？你看啊，它是需要配置的，看到了吗？要把这几个计算机给它配置一下。所以呢，我们呢在这块呢，咱们就把这几行代码给它啪复制过来。注释加上也行，Ctrl 加 C， 然后回过来，在我们的 display 点 C 当中，我们需要添加一个函数。哎，这会儿别放在这儿，对，就放在这儿啊，放这儿。哎，sorry， 这块我们写一个函数呢，这个函数呢专门用于初始化咱们的这个显示模块的，所以呢 void 我们就叫 display init 吧，凡是初始化的我们就叫 init，display 杠 init。好，我们在这里面把刚才我们复制的那些全部给它放进来。你看，这就比如实际上不用动了，因为我们已经测试过了，它是 OK 的，是吧？注释你想改一改就改改，不改也没事啊，这是官方提供的 display init 哈。既然有 display init 这个函数，那么我们在 display 点 C 当中就必须得先声明一下它，把这个放在按顺序吧，顺序前面声明，加一个回车啊，加一个分号。OK， 到这了之后，我们再来看一下，来，差不多了是吧？我们编一下，看有没有错误。没错，来，我们下载一下，我们看能不能显示了啊？如果不显示，我们再找问题啊。要显示了，那就太完美了。哎，没显示啊，没显示的话是怎么回事呢？啊，我们再回过头来，我们再看一下啊。回到这里啊，我们是把函数写完了，但是没用，对不对？我们得调用一下呀，你必须得给人家初始化一下，是吧？所以呢，在这块呢，我们还得调用一下人家GPIO config 完事之后，我们在这儿，等，怎么回到这儿？把这个函数给它调用一下。哎，这我猜应该就差不多了。来，咱们再编一下。好，我们下载。回来，哎，看显示出来了是吧？就这么一下子啊，就缺这一下子。温度、电压都有了，26.4度是吧？我把手放到这儿，我看一下，27、28、29，哎 ，OK 了，看吧，这显示出来了。就这么办啊，一个一个啊，再给它全部添加进来啊。这次呢，你看我们添加了 display， 对不对 ？display 添加进来，现在中断好像中断没用啊。对，串口咱们现在不用啊，串口不用呢，我们可以给它关掉，没问题。来，这块我们给它屏蔽掉，串口咱们现在不用这个EA 总中断我们暂时这没事，开就开着，因为马上后面我们就要用了温度也采集出来了，也显示出来了是吧？每个半秒它更新一次OK 那你看这节课呢，咱们就把这个 display 的内容给它添加进来。现在呢，下一步我们要干嘛呢？显示功能已经 OK 了，是吧？说明呢，我们的这个显示函数这里面有用的全都给它用上了
下一步咱们干嘛？咱们把 RTC 给它加进来啊。OK，咱们稍歇片刻，下节课咱们给它再添加 RTC 的功能。